是否就是完美的结局？光芒开始闪耀，越危机时刻，越要保持住微笑，竭尽全力向前奔跑。沿着墙壁才能从迷宫顺利出逃。越是听从他人的教导，越是无法打破自我的囚牢。不需去相信命运的注定，你的笑像太阳，万物群起。即使笨拙